今晚要来共同欣赏的是《周过安仁》，宋·杨万里。一叶渔船两小童，收篙停棹坐船中。怪声无语都张伞，不是遮头是使风。此诗写诗人乘舟路过安仁时所见到的情景。这首诗语言浅白如画，充满情趣，展示了无忧无虑的两个小鱼童，充满童稚的行为和行为中透出的只有孩童才有的奇思妙想。这里有作者所见，一叶小渔船上有两个小孩，他们收起了竹篙，停下了船桨。也有作者所悟，哦，怪不得没下雨他们也张开了伞呢，原来不是为了遮雨，而是想利用风让船前进呢。一叶渔船两小童，收篙停棹坐船中，这是诗人看到的情景。两个小孩之所以引起了诗人的注意，是因为他们虽坐在船上，却没有划船，撑船用的竹竿收起来了，船桨也停在那里，这是奇怪的事。由此可见，此时诗人的心情是闲适的，也是比较愉快的，所以才注意到两个孩童的所作所为。怪声无语都张伞，不是遮头是使风。这里省略了诗人看到的两个孩子撑伞的事，省略了诗人心中由此产生的疑问，而直接把疑窦顿解的愉悦写了出来。疑窦的解开，可能是诗人看到了孩童异常的行为，就开始更认真地观察思考，结果是恍然大悟，两个小孩没下雨也张开伞，原来不是为了遮雨，而是舞动伞柄使风吹动小船，使船前进。也可能是直接就问两个孩子，孩子把原因讲给他听的。不管怎样，知道了原因，诗人一定是哑然失笑，为孩童的聪明，也为他们的童真和稚气。诗人直接把目光聚焦到儿童身上，全诗都在写儿童的稚气行为。诗人非常善于利用儿童稚态，起到了点化诗境的效果。诗人对于儿童的喜爱之情溢于言表，对两个小童子玩耍中透出的聪明伶俐赞赏有加。当然，从中也可以看出诗人的童心不泯，表达了诗人对孩童的喜爱和赞赏。最后我们再来一起诵读一遍《周过安仁》，宋·杨万里。一叶渔船两小童，收篙停棹坐船中。怪声无语都张伞，不是遮头是使风。好了，各位室友，今晚的诗词与您分享到这里。